守护人人清净的这一念心，我们走入在法华经的菩提大道上，自度度人这条大圣的佛法道路，我们要珍惜在今生的此世遇到了上人，是不是有常常的回想我们师徒之间上人的法语叮咛呢？很感恩的，在今天我们要邀请到的就是师公的小牛杨凯成小菩萨啊、虽然是小菩萨啊、十岁就皈依上人法号成愿哦，是成愿师兄，在今天要来跟我们分享师徒之间，我们掌声欢迎。师公上人，常住师父，各位师姑师伯们，大家好。刚刚在《初泥莲花》的歌里面，听到人生苦短，总是心里有一个很深的感觉。短是真的很短，因为人生只有几十年的时间，现在最多有100多岁。但是其实也是很短。苦的话，今天早上在大爱台的新闻上就看到了21世纪的人心不调的灾难，从美国的 9/11 一直到了还有那边的西班牙，很多的国家到了现在最近也是前天的时候，在 Paris 有一个恐怖分子的事件，总是感觉到人生苦短，苦中又很短，在无常来临时，总是我们心里面，总是我自己以前心里面最怕的就是死的时候。生是可以来到这个世间，不过这几十年来是什么意义让人生才可以活下去，是什么真理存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其实虽然是苦，虽然人间有苦，刚刚的歌里面相信也有解答，菩萨心菩萨行。其实今天也是每一天，师公上人天天就是为弟子开示，为了就是要救世间，让世间的苦可以让世间可以安详。所以师公上人在前天的一个开示中，在观度的时候，因为熏法香的时候有播一个正言法师说故事的影带，那时候师公上人就意思是说，靠一双健康的脚，再长的路也走得过去，靠一双健康的手，再难变出的形象也变得出来。可见为人的身体的力量是多么大，这双手可以创造一切，脚可以走过一切，就算是最难最刻苦的时刻，就算是人间最在末法时期最让人担心的时刻也过得去。虽然是难中的难，因为现在的时代不断在变，从正法到相法到末法，过去大家洗衣服就是把衣服脱掉丢在丢在一个桶子里面用手洗，现在大家就是脱掉丢在洗衣机，按一个钮就洗一洗。所以在变化当中，其实师公上人也有提到，实际在适应时代，虽然是50年来恒持着出发的心慈悲救世，但是随着时代的变化也是适应着。但是我还有大家在这个世间，活在这个世间，为人的身体
要怎么去适应时代，要怎么适应时代的没有把出发心忘掉。其实今天站在这里是一个忏悔还有感恩的心，因为前几天，应该是说前两个礼拜，总是感觉到当初很坚定的方向有一点点从记忆中忘记。那时候当初看到施工山很辛苦，看到施工山为了现代的时代的众生在付出，很辛苦，从早上到晚上没有很多的休息，就想要为替施工上的承担也帮助更多人。但是这个记忆慢慢忘记掉了，出发心就是随着时代，随着时间过去，随着空间的变化，随着人与人之间的互动慢慢忘记了。所以说在21世纪人心不调的事件，为什么会这样子？但是在台湾，在慈济，在马来西亚，在各国，在美国，每一个地方的慈济，还有现在最近在尼泊尔跟在不同的地区救灾的时候，我们都是为了要净化人心，为了要让21世纪回去看的时候没有更多的遗憾。所以说实在，现在真的很深刻的感觉到守自奉道，在时间空间人与人之间一念心都不变，真的是很重要。前两个礼拜好像有好几位哥哥姐姐们从八仙乐园的晨报意外受伤之后来到关渡园区分享，那时候就看到施工上人跟哥哥姐姐们互动的时候，开示的时候就说过去的要放下，未来的要向前走。最近刚好施工上人在法华经开示的就是化成玉品，也有提到智慧聪明的导师其实就是用这个方法，过去的小圣的行道方法，为自己修行消除自己的烦恼，过去的度过生死的烦恼的海，那个海用船度过，但是总也不能背着船继续走，要放下过去的道器器具，修行的器具，过去的小圣法要放下，不能背着继续走，要继续走一定要先放下，一定要有信心，一定要精进，要用心。当人是不是有很大的潜能，是不是有人生当中有很大的意义，为什么来到了世间？有时候会这样想，因为有时候感觉到好像来到世间就是苦，人生苦短，都是苦苦苦苦苦，但是为什么要来世间？为什么一定要来这里？好像来世间就是要受苦受难。这一条鱼是一个画图，是在我美国，因为我美国的家有一个小鱼池，有一天出去的时候就看到一条鱼，它整个身体是翻过来的，它的肚子是在上面，其他的身体都在下面，但没有往生。大家都说鱼如果翻过来就是往生了，但是它没有往生，它还在游，而且很灵活。那时候就在想，有没有什么医生可以帮他治疗？第一，他没有止痛药可以用，平常做人有保险，有医院，有止痛药，有高科技，什么都有。虽然还在研究当中，很多的医疗科技还在研究，但是我们还是算很有福。不过这条鱼要怎么办？后来这一条鱼是随着时间有康复，不过那一段时间，我相信这一条鱼一定是很辛苦。所以说，
做人，做在畜生道当中那一份苦，没有像人有医疗科技，没有像人有手有脚可以去帮助更多人，比较难听闻佛法，比较难可以做更多的事情。苦虽然看起来好像就是在病痛的层面上，其实这个苦是长长久久的苦。这一条鱼说不定已经是经历过了很多生死的苦。最近四公上人开示分段生死跟变异生死。分段生死不知道怎么来，不知道人生有什么价值，也不知道未来往生之后是到了哪里，说不定就像那一条鱼一样受苦。同时变异生死，那就像是我当初忘记了出发心，没有好好用心，在一秒之间整个心可以转动过来，因为随着时间忘记，就是在分秒之间忘记掉了。所以变异生死，心念没有好好的坚持好，出发心没有好好的坚定。前几个礼拜我在查网的时候，我看到这个 UNEP.org 的网站，他就说有差不多870万的生物种类，它是一个估计。所以那时候就看到这么多的众生，其实人类只是其中一个，是870万分之一的生物种类。但是人的潜能很大，人有科技，有止痛药，有大医院，可以听闻，还有听闻佛法的因缘。不过人类是怎么用科技？可以用来做善事，就像是医疗科技，同时也可以用来做不好的事情。其实善跟恶都是在同样的时间内可以做得出来，就像是现在我的时钟有9分钟的时间来到这里，这9分钟可以做人可以做一件很不对的事情，用同样的科技，用同样的时间。不过同时说不定在慈济医院，一位医师救了一个人的生命，说不定现在佛法又救了一个人的心。所以说时间宝贵，生命人生虽然是苦短，但是短不需要有苦，因为苦从心里的从烦恼从业力急来的时候，那个苦没有方向的苦，人生没有价值的苦，人生才是真的苦短。但是说到了短，什么是短？其实我们的人生，我们在这个世间，在宇宙之间是长长久久。我记得时光上人前几个礼拜在开示四修：无余修、常时修、无间修，还有尊重修。那时候看到常时修还有无间修，心里就感觉好难的感觉，因为平时要静坐2分钟都很难了，有时候会感觉在静坐的时候都会想啊，这件事情没有做完，那件事情好像做得不对，就很多的心念都在2分钟之内起来，没有办法完全定下心来。更何况是时空上开示的沉点劫，每一个沉沙成为一劫的时间，累积起来长长久久的时间，要怎么在定中还有无间修，时时刻刻在静寂清晨中要怎么做到，总是感觉很难。不过昨天我看到一些几位牙科的医师，每一天在为病患为病人着想，就是希望病人可以舒服，研发了一个轮椅，也可以去很好的得到很好的牙科的设备，就是有一个架子，不需要下来轮椅，直接就可以架上去，医生就可以
整理牙齿，但是那么那一些科技其实帮助了很多人，但是如果医生说啊，没关系，没有什么需要，也还好，只是一点时间，这一小事不需要做，没有很坚持的话，没有在无间断当中不断努力，没有在长时间当中坚持的话，今天很多的病人可能就得不到这样子的治疗。所以说四修真的很重要，那一条鱼说不定过去也是人，说不定过去有听闻佛法，但是没有好好例行四修，在时间内没有好好把握，没有好好精进的话，自然在长时修无间修漏失掉了，烦恼一起又堕落了畜生道。其实为人的身体有很大的福报，有手有脚，有眼耳鼻舌身，时时在成就我们。其实人生的苦，很多人会感觉很苦，想要去灭掉这些苦，苦集灭道，却是他们不了解苦的源头就是集，烦恼集来的苦变成了心中的苦，业力集来的苦变成身体生活上的苦，种种的苦其实背后众生是有潜能，更何况是人类，人类更是有潜能，因为有手有脚，有听闻佛法的因缘，有做善事的因缘。我有一位老师，在美国的时候，我真的是非常感恩那位老师，很用心教学。其实他一直以来都很希望可以回到台湾，见到师公上人，加入慈济。但是那时候，因为自学之后，那位老师没有，因为我就没有跟那位老师互动了，所以那位老师也就没有回来。本来是预计今年的暑假老师要回来见师公上人，希望能够加入慈济，用自己教学的能力可以去帮助更多的学生，不过后来因缘不成熟，所以这个潜能也就没有发挥出来。所以说有因缘真的是非常的重要，如果当初那位老师有因缘的话，发挥出的潜能说不定是可以帮助很多人，但是没有因缘成熟的话，潜能也就发挥不出来。所以我还是很希望有一天这位老师可以加入慈济，可以做老师的，而帮助更多的学生。不过在因缘不成熟的当下，随着时间空间人与人之间，只能期待因缘成熟，也只能多结善缘。不过在结善缘，结有因缘，有很深的因缘的时候，如果没有把握因缘，那会怎么样呢？说不定那一条鱼也有与佛法的因缘，说不定那一条鱼也曾经在佛的道场里面，但是没有把握因缘的时候，虽然是有因缘，虽然有很深的因缘，但没有把握的当下，随着时间空间人与人之间都是在困扰自己。其实今天早上在听到师公上人的开示，师公上人的开示就提到了走火入魔。有一位妈妈，她怕她儿子没有办法考试考到大学考得好，就很担心，去求，不断求，开始有幻想，有看到幻想的时候，心里好像有人在跟自己讲话。有一天在开车的时候，那位妈妈跟那位爸爸在开车的时候，那位妈妈就请那位爸爸说停下来，那位妈妈就走出去，把手把眼睛要挖出来。但是为什么会这样子？为了要让儿子成就好的成绩，
听到了一个声音说要停车，说走出来车子的时候，听到一个声音说要把眼睛挖出来，才能让儿子考到好的成绩。但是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幻想？为什么道向道心方向没有正确？其实为人生又在慈济的大家庭里面，知道苦是急来的，知道烦恼急来成为心里的苦，知道业力急来成为生活上的苦的时候，就会了解如果要灭掉这些苦，就一定要从道走正向的道路。所以说要好好的珍惜，才能真正发挥出为人身体的潜能，才能好好利用为人身体的福报。不过有时候就会感觉到，为什么施工上人看到人事物的时候都可以发挥潜能，平时我看到人事物的时候有时候也会起烦恼，在时间当中慢慢忘记出发心，在空间当中起了烦恼心，在互动的当中又是感觉有很多的心念跑出来。为什么施工上人可以用清净的心看一切，却是方向那么正确，虽然在人群中方向还是那么坚定？其实在每一个地方佛法都存在，只就算是在最苦的地方、最乱的地方，或是在最有福的家庭里面，道理是永远存在。那时候施工上人在《法华经》开示当中提到了根基的时候，根基成熟，看到人事物，知道一件事应该要警惕，或是一件事应该要学习。但是要怎么根基成熟，要怎么在时间、空间、人与人之间当中起了感恩的心，起了精进的心，永不退转的心？其实如施工上人开示的，法度入心，根基才会成熟。不过我今天在这里还是要再加一个字，那就是正法要入度入心，根基才会成熟。因为像那一位妈妈，她的方向当没有正确的时候，过去方向没有正确的话，自然做出来的行动都是烦恼的行动。唯有正法入心，根基成熟之后，在人群中才能真正看见真理，在最乱的地方或是最有福的地方，才可以知道道理是普遍但不变。所以苦即灭道，知道苦，想要灭掉这个苦，却不知道急来是因缘，不知道道路要往哪一个道路走。因为这样子，在道理普遍但不变的环境当中，却是看不到真理。所以为什么会这么难？为什么如那一条鱼一样，在时间当中可能忘记了出发心？就是因为一个轻轻的一个信念动起来了，入迷途。其实众生有潜能，发挥需要有因缘，发挥需要有信念行。今天能够坐在这里，今天能够见苦知福，了解因缘果报，今天能够有一个正确的道路，自然最初的出发心坚持走下去，正念正知正行都在生活中。今天早上施工上人开示，虽然人生是无常，虽然有生老病死逃避不开的自然法则，但是还是要把握正知正见的时刻，把握人生有正方向的时刻。只要有正方向，在生死之间一个深深的因缘在心中，这一生因缘到了，无常来了，
下一生就是继续行这个菩萨道。最近应该在新闻上可以看到，在叙利亚的难民，在土耳其，慈济的师父师伯都在帮助。其实这一次有很多的小孩也是难民，不只是大人而已，小孩也跟着来。但是小孩在逃难的过程当中，的确是积来了很多的辛苦，经过了很多的辛苦，难免心里对国家、对政治有一种心里的不欢喜。但是心里的不欢喜，现在的时代有很多的心理不舒服，对政府、对政治不舒服的时候，做出那一种不堪设想的事情。所以释公上人开示，先从消灭仇恨的种子。其实能够坐在这里是非常有福，因为最初的善种子就是从今天开始。其实不只是我们为人类有潜能，我们所看到的每一个人，就算是自己因缘在道路上看到的每一个人，每一个人事物都有潜能，世间也有希望。为人生的潜能，其实就是为什么现在一定要净化人心，发挥每一个人的潜能，不管是年纪小或是年纪大。昨天有好多的小志工来到关渡的园区，比手语非常的精进。那时候小佩奇，也就是小小的一位苏萱的志工，小志工很亲近，很单纯，而且是非常的可爱，发挥出的潜能，所说出来的法就是从行动中做出来。那时候小佩奇就拿一个小小的罐子，因为释公上人送给小佩奇一个糖果的罐子，刚好可以放一块一块的铜板。那时候小佩奇就放100个，刚好100个铜板，一块的铜板刚好100块。那时候小佩奇就说，这就是积少成多，也就是竹筒岁月的精神，从行动中说法，这也是一个发挥潜能的方式。同时也看到了有104岁的一位阿嬷还在做环保，在草根菩提的时候也是现身说法，让大家知道每一个时刻，不管什么年纪或是什么环境，都有潜能存在。所以不管年纪小或大，都可以发挥潜能。同时难民虽然经过了很多的苦，经过了很多的难关，但是发挥潜能是永远不变，是为人身体的福报，是可以发挥出来的。所以身为870万之中的一个人类生物种类，世间有希望，我们可以帮助更多人，让更多人不只是自己发挥出善潜能，这样子是每一个人的心灯亮起来。世间的希望就是离不开时间、空间、人与人之间，文法入心，正法度入心，方向正确，自然时间、空间、人与人之间就不是我们的问题。走火入魔不是因为外面的境界最大的问题，而是自己的心是最大的问题。最近看到现在的媒体的风波，应该师姑师伯们有听到新闻的报道，其实就会想到这一段《法华经》的经文，若人不信毁谤此经，则断一切世间佛种。在人世间看到人因为佛法而改变，我们可以见证我们所走的道路就是正确的，可以安心走，信有信心的走，自然在生死当中，哪一班飞机要帮助人，哪一班飞机要走去灾区，用什么方法来帮助人，都非常清楚，
每一个时刻做得圆满，当无常来临时，就不会留下任何的遗憾。我最后要与大家分享的，就是分段生死与变异生死，跟常时修、无间修 的结合。分段生死，在长时间如果四修当中不断精进用心，自然生死之间没有苦，作为人间的菩萨就没有遗憾，生无常来时完全没有遗憾，变异生死长无间断，没有忘记了出发心，这样子就不会像我当初忘记了出发心而没有完全非常深刻的方向。还是要请师姑师伯们每一天从净思成于人间菩提当中，法度入心，看见人间真理，自然时间空间人与人之间离不开佛法，佛法也就不离世间法，由此根基成熟，在无常中造作永恒的福报，用手脚手创造一切，脚走过一切，难关自然就是不是障碍我们的一个石头。也希望在人心当中，爱普遍在天下，在国度当中，用爱铺路走过来，用手脚发挥出作为人的福报与潜能。感恩大家。感恩小牛师兄、程愿师兄的分享。与上人。